年可以说是各地楼市的动荡年，一线城市率先横盘，热点二线城市也开始下行，价格回调。作为楼市风向标的香港也越来越凉了。6月份香港开征空置税，楼市开始进入调整期。9月银行加息，成交量持续下跌，有专业机构预测2019年底前住宅价格可能会下跌 25%， 降价超过 20%。 调查显示，香港房价在这两个月降价不少，新界西私人住宅下跌了 2.5%， 其他区域不少楼盘都在一个月内降幅超过 10%。 豪宅市场也慢慢转凉，沙田九度山一处房产在去年以1820万港元挂牌，到今年10月份才以1300万港元成交，降幅达到 30%， 业主只能降价出售，卖家这边的情况也不甚乐观。据调查，有六成受访者对香港未来经济持悲观态度，四成认为房价会下跌。此外，在房地产市场，卖家违约的比例大量增加。截至10月底，已有36起个人买家违约事件，而去年全年仅有9起。其实楼市冷淡在内地也是全面铺开，孝资家官网数据显示，深圳二手房均价就在细微回调，业主想要成交也需要降价 10% 到 15% 才可以。所以之前有人担心内地也实施空置税导致房价下跌，其实不用考虑空置税的可行性，其他调控政策已经成功让房地产市场横盘了。开发商卖房各出奇招，二手房市场明显整盘，新房市场也是日渐冷淡。数据显示，香港房价在金融风暴后已经上涨了两倍，但是过去三个月因为成交量惨淡，已经回跌了 1.4%。 而为了挽回成交量，开发商各出奇招，比如先住后付，其中 10% 楼价为占用费，若买家提前付清余额，还可享受 3% 的楼价回赠。据悉，实施空置税之后，不少开发商都在加快退货力度和回款，未来可能会有更多先住后付的开发商。据悉，香港房地产市场泡沫不少，居全球之首。自2012年开始，香港房价每年增长 10%， 市场也是长期供不应求，调控政策并不给力。然而9月份的银行加息让开发商抵押借贷成本上升，市场压力越来越大，本地经济直接受影响。除了降价出货之外，香港的部分开发商巨头直接逃离了。据悉，成立于1954年，开发项目超过130个的港资房企南丰在香港市场持续低迷时，完成收购伦敦开发商的股权，进入英国房地产市场。香港投资者也在过去12个月出手了价值175亿英镑的房产，李嘉诚也出手了近40亿的香港房产。香港楼市未来走向，不少专业机构对香港楼市都持看空态度。有专家表示，经历近10年的上涨后，市场人气骤减，房价也大幅下跌，利率上浮，经济放缓，人民币贬值，这两年可能是这十多年来香港经历的最差的宏观环境了。在未来走势上，有业内人士分析，香港房价的下行期才刚刚开始，虽然有房子降价超过 20%， 但暂时还不会全面崩盘，楼价压力可能会在2019年才真正反映出来。不过从预期看，未来一年下跌 25% 已经是相对乐观和保守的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